120时速的隔音。来的兄弟们，今天我们来感受一下新一代的 H6在不同场景下的隔音水平。首先感受一下我们的车在马路边的隔音水平。日常行驶时速40-50的隔音效果。你好，小哈。你说。关闭副驾车窗。正在调节哦。我们找了一个比较空旷的地方试一下反向隔音效果。先把音乐打开，声音调大。最后我们再感受一下新一代 H6 120时速的隔音，没毛病啊，兄弟们。